华严经上初信位的菩萨，小学一年级叫初信位的菩萨，啊，那我们这三个是这儒释道三个根都做好了，能不能去念小学一年级呢？各位说不能。为什么要参加考试？你考试及格了才能进入小学一年级。考什么？考止观呐。啊，只是放下了，啊，见思烦恼，这六道呢？六道怎么形成的？就是见思烦恼形成的。没有见思烦恼，六道就没有了。啊，见烦恼就是你见解错误。思烦恼就是你思想错误了。那一念起，思想错误没关系，见解错误啊要放下。所以是三界八十八品见惑断掉了，你才是初信位的菩萨一年级，这个标准不是随便说的啊。那我们刚才讲善男子善女人啊，我讲经的时候常常提到十六个字：放下自私自利，放下名闻利养，放下五欲六尘，放下贪嗔痴慢。这是我讲了几十年了啊，真正做到了，你有没有入门？没入。真正做到了，你是善男子善女人。你在哪里呢？你在门口，到门口了没进去啊，你再跨一步啊就进去了啊。那跨一步是什么？你把八十八品见惑放下了啊。八十八品见惑分为五大类，头一个是身见，决定不再执着身是我啊，身是什么？我所有的。你会把身呢看作跟身上穿的衣服一样啊，衣服不是我，我所有的。身体不是我，我所有的啊，这一关你也是看破了，你对生死没有恐惧了。为什么呢？没有死，哪有死？换个身体而已啊！啊，就好像衣服脏了换一件衣服一样，啊，很快乐啊！旧的衣服脱掉换一件新衣服。一丝毫恐怖都没有了啊！所以头一个你把身见放下啊，《金刚经》上讲的无我相、无人相、无众生相、无寿者相，四相放下了，你入了门啊，入大乘一年级啊，小学一年级啊，这第一个放下。一个放下，其他的都容易了啊。第二大类的呢，边界，我常常把它讲作对立啊，把对立这个念头放下，我不跟人对立，我不跟事对立，我不跟天地万物对立，对立没有啊，对立要不放下
对立的提升就是矛盾，矛盾的提升就是冲突，冲突的提升就是斗争，斗争的提升就是战争。思路一条啊，后患无穷啊！啊，所以化解冲突从哪里化解起啊？从放下对立，真正的把冲突化解了。我们最近这么多年来，有这么一个缘分，帮助这个世界，帮助联合国，啊，提供一点化解冲突的方法。啊，我们在汤池小镇做这个实验，就是为这种事情啊，做成功了。所以对于佛陀的教育，中国传统文化啊，能够帮助这个世界化解冲突，恢复国际上的安定和平，我们有了信心了。不做实验，真的遇到别人问我，法师，你讲得很好，那是理想，那不能实现的。我们听了，也不敢用肯定的语气回答。那中国几千年这套东西，现在还能行得通吗？啊，所以我想，那么现在人都相信科学，啊，科学的特质就是实验，啊，通过实验证明它科学，大家就没话说了。啊，我们在这个汤池用一个小镇来做实验，啊，实验什么呢？实验《弟子规》，看管不管用。啊，结果我们在推行全民教育，这个小镇的居民48000人，男女老少，各行各业一起学。不到半年了，成绩卓著啊！啊，所以我们在国际上的声音大了，坚定了，没有丝毫犹豫。为什么？做出来了。这事情不容易啊。啊，那么在这个时代，传统文化疏忽了至少100年，现在要让人重新认知，啊，能再肯定，非做实验不可。啊，没有通过实验的，很多人不相信。啊，那就是推动传统文化的阻力，所以阻力很大。啊，这种现象我们知道那是正常的。啊，丢得太久了，没人谈了。
下面呢，不以滴水火风，乃至不以见闻觉知，这个讲的究竟了。清净心不能依外面的依靠啊，有依靠就不清净了，有依靠你很容易被破坏。清净心什么都不能依啊，到最后什么？一切住想啊，随念皆除，那就什么呢？不但不分别，不执着，连起心动念都不许可。你看。后面他这一句，一千处想，想就是起心动念的。前面是一切住想啊，随念皆除啊，那一切住想就是分别。前面讲一什么呢？是执着。执着真放下了，分别也放下了，最后起心动念也放下了。一千处想是起心动念，为什么？以一切法本来无想，念念不生，念念不灭。这跟你讲真的。一不随心，外念境界。这个道理很深很深。我们读了这段文，因为前面一直学到这个地方，我们学过行一体，其二用，三种周边，四种心得，还学到无知，所以我们明了啊，一切法本来无想，念念不生，念念不灭，为什么？幻想它不是真的吗？念念是缘，缘生，生的什么？生的是幻想，不是真的。像我们拿一张幻灯片，电影是幻灯片，这个大家都知道吧？放映机就是幻灯机，电影这个幻灯机的时候，它开关的速度很快。不是像一般幻灯机，我们放的幻灯片的时间可以放很长，那么电影的和幻灯机的时候，它的设计一秒钟开关24次，我们不能把它缩短，也不能把它延长，
定在24章。那个开关就是念念，幻灯机的影像投射在荧幕上，那就是生灭。为什么说不生？时间太快了，不能这个说法。这个讲法讲不通。不生是什么意思？荧幕上啊，没有留下痕迹啊，这叫不生啊。我们这个眼睛速度赶不上放映机的速度。如果我们这个眼见东西的速度跟这个放映机的速度是平等的，我们看到什么？我们看到是一张一张的。啊，速度不一样。我们没有看到一张的，看到连续的。啊，虽然连续的，它确实不是。啊，荧光幕上一丝毫没沾染。不生哪来的灭了？这样念念不灭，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放完了，荧光幕上一片空白；没放也是一片空白。我们用这个比喻，啊，会很清楚。体会它是怎么回事情啊？那佛告诉我们，我们自信能够现一真庄严，跟这个道理是完全相同，只是频率不一样。啊，我们自信里面的频率。简直是不可思议。啊，可是频率有时候快，有时候慢。啊，比如水。啊，水有水蒸气，啊，气体的状态。啊，有液体的状态，它结成冰了；有固体的状态，它是一个东西。啊，它的分子都是水。为什么会有这三种状况？频率不一样。频率很慢，变成冰了。啊，频率快的时候，它变成水。再快了，它就变成气了，频率不一样。啊，现在我们知道，不管它的频率快慢，都是念念不生，念念不灭了。啊，这个不生不灭，谁看到了？佛在经上告诉我，八地菩萨啊，八地菩萨的定功很深很深了，甚深禅定里面极其微细的波动，他都能感受到。极其微细，极其快速，他全能感受到。
他看到事实真相。啊，这个念头念念在动。那弥勒菩萨说，念头在动啊。啊，这一动啊，它就现象。像我们就讲物质现象，其实物质现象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那物质现象里面呢，哎，同时还有精神现象。精神现象觉闻见智啊，这是现。这让我们了解一个事实真相，那就是所有的现象，无论是精神现象，是物质现象，是自然现象，全是心波的震动。所现的境界啊，所以佛家讲啊，心外无法了，法外无心了。啊，法从哪个？法是心现的。心怎么样现的？心在震动时候出现的。这个念就是心动。动它就出现，不动它不出现。啊，所以动的时候不能说它有，它不生不灭；不动的时候不能说它无。啊，它一动的时候，它就能生万法。啊，就起而用。啊，一真庄严立刻就现出来。我们今天见的这个相，念念的相续相，但是你了解事实真相之后啊，这相续相中所有一切现象都是幻象啊。《金刚经》上的比喻的好，梦幻泡影，你不能执着。你要执着，你错了，你就迷了。不但不能执着，最好也不要分别，没有分别的必要。下面这一句话说，一不随心外念境界。为什么？心外没有境界。啊，境界是从念产生的，是幻象，所以心外无法。啊！但是我们今天迷了，迷得怎么样呢？我们会受心外这个境界所转，本来是境随心转，迷了之后呢，心随境转，就坏了。这个心是妄心呐，妄心随境界转的最可怜。这是迷失自信啊最重的现象啊！
可是这种现象在现前社会太多太多了啊！几个人能够不随心转？真能不随心转，我们就不要选择一个清净的环境，没有这个必要了啊！自己还没有这么深的定功，还是会随外头境界所转，这才找一个清净环境就行了。道理在此地。那所以菩萨在这里就告诉我们啊，我们要知道事实真相，不被外境所转，然后呢一心出心，前面这个心是真心，后面这个心是妄心。一心出心，我们用真心，不用妄心。那什么是真心？真心没有念头，有念就是妄心。哦，这真心可不容易啊，是不容易。你会用真心，你就是佛了，你不是凡人。那佛告诉我们，十法界全用的是妄心，十法界最高的是佛，其次的是菩萨，第三个是圆觉，第四个是声闻，叫四圣法界啊。他们用什么心呢？他们还是用阿赖耶。法相宗上讲的八十五十一心所啊，他们用的正他们用对了，六道凡夫用的邪用错了。四圣法界跟六道有两个相比，可以说四圣是净土，六道是秽土啊。四圣清净，六道染污，有染净啊。染净还是对立的，如果出离设法界了，那是明心见性，对立没有了，不但善恶没有了，染净也没有，所以叫一真法界啊。诸佛菩萨的十报庄严土，实是真实，那不是虚妄，真实啊，十报庄严土啊，他用真心的，他不用妄心。法相宗里面讲的，转八十为四智，八十是烦恼，转烦恼为菩提，四智菩提。我们现在用什么心呢？第七识，执着；第八识，
啊，不是，第六识分别，第八识落印象。我们用这个啊，这就是六道凡夫啊，四圣法界里面的人绝对没有这种。啊，它里面还有分别，啊，分别心很弱，不是很强，有那么一点点，啊，尤其心动念，啊，所以最后一句以心出心的，用真心，不用妄心。那在我们这个世界。也有一些祖师大德提倡啊，比如说明朝也是末年跟莲池大师同时代，焦光法师啊，他著的楞严经正门，楞严正门，他就说是，他里面就提出来，楞严经世尊的本意是叫人摄食用根，食是妄心，根是真心，就是以心出心，高啊，非常之高啊。啊，根是什么？六根的根性。啊，识是六根的知识。你比如说眼，眼识；耳识，识是什么？识是分别。啊，眼见色，分别色法；耳闻音声，分别音声音声。啊，分别是识啊。如果是根性呢？根性没有分别，根性叫了别，他明了，他没有分别。啊，根性比如说像镜子一样，啊，镜子照外面的景象，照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他有没有分别？没分别。没有分别，那是见性，用见性见色，用闻性闻音，音声，啊，用鼻性嗅香，用舌性淡味，啊，没有分别嘛，啊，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这是用真性。啊，那我们平常用不用呢？说老实话，每个人都在用，你自己不知道。经教里面告诉我们，我们见色闻声，第一念，啊，眼睛一张开，第一念接触的时候是见性见，可是第二念呢，就变了。第二念就变成眼识见了，错了，一下就掉下来了。如果永远保持第一念，不落在第二念，这人什么人？这菩萨，化身菩萨。他住一真法界，他不是住在十法界，我们保不住啊！你看，第一念见性，啊，是见性；第二念也是，
眼识就当家做主了。啊，第一念疏忽了，自己也不知道。啊，佛哥把这个事实真相给我说出来，意思很深啊！啊，叫我们常常想到，我们并不是不用真心的。啊，如何能保持第一念，不落在第二念里头？啊，那么我们知道了，所以诸佛如来应化在世间，念念都是一念，没有二念。那从第一念马上就落到二三，这就是凡夫。啊，二念分别，三念执着。这是事实真相。这个不能不知道啊！这下面再教我们方法了。心若痴散，即当摄来令归真念。啊，那我们的心是散乱的吧？胡思乱想啊，止不住啊。前一个妄念灭了，后个妄念就生了。想止，止不住，怎么办呢？都要用善巧方便。把它止住。啊，归什么呢？归正念。正念称心。下面他举了个比喻：常勤正念，唯心是观，一切魔境自然远离。这个确实是难的。啊，唯心，是什么意思？法相为实宗。过去我们初学佛的时候，李老师常常提到，学为识，依照为识去修行不容易，也不是我们能做得到的。无从为识观啊！啊，修为识为。唯心是观的时候有五个层次啊，我们连第一个层次都做不到。这个名词的意思是说，一切诸法唯有内心，无心外之法，是为唯心；一云为实，
那么由此可知，唯心的心不是真心，是什么心呢？妄心。我们用比喻来说，啊，古人用金跟金器做比喻，一金做器，器器皆金，一切诸法呢是器，唯有内心呢，这是金，无心外之法。这所有器皿全是黄金做的，除黄金之外一样都没有，那每一样全是黄金做的。用这个比喻诸位就好懂了啊，那么这就叫唯心。那也叫做为实。如果没有后面这一句，这个心呢，到底是真心是妄心，都能讲得通。加上这一句呢，这个心就不是真心，啊，是唯识家所讲的心，阿赖耶。唯识家看整个宇宙，看整个人生，踏实，所以立一切相，他不着相，他从相里面呢看到实，所以他说一切法为实。除世之外没有一切法，一切法的体性呢就是实啊，他这么个看法。所以这个地方的实啊，这个地方讲的心呢，心识，心就是识，识就是心。啊，这个心，法相讲的八心王啊，啊，八个心呢、啊，阿赖耶、摩那、意识，加上前五识，啊，眼识。鼻识啊，耳识，舌识，身识，身体身识啊，底下有解释，是心者极其之意，极其诸法故云心，这是唯识家所讲的。啊，即因缘生法了。啊，即其就是许许多多的条件。啊，即其，他生法嘛。啊，这极其诸法嘛，
啊，这个是心，心的意思。识呢，了别之意，了别诸法，故言识。同体一名，一个是从集体上来说，一个是从了别上来说。我们用一个比喻，譬如一盏灯啊，这个灯呢也是因缘集起的，许许多多的物质条件集起的啊，灯能放光，还照自己也照外面啊，那个从照呢，那就叫做识，从它体上来讲呢，那就叫心，它是一不是二。了别的功能是自信，所以依旧是信德在起作用啊。世尊在华严经上告诉我们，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，这一切众生呢，包括的范围非常之广啊，因为他没有说一切人，没有加上一切有情众生，他只讲一切众生。那一切众生呢，这个众是众缘和合而生起的现象，就是此地讲的集起啊，所有一切现象不是单纯的。华严经上讲，无量因缘集起而现的现象，但是它的速度太快，一念1280兆分之一秒，它就通通现出来了。整个宇宙现出来了，这个是大乘教义里头无比的精彩一篇啊，稀有难逢啊！啊，讲得这么清楚，这么透彻。唯心是观，你把这些事理通通都搞清楚、搞明白了，《华严经》舍利品上有一句话说：“三界所有啊，唯识一心。”大乘教里常讲，万法归一，这个意思，
我们用比喻来说，还是前面比喻，一金作气，气息皆金。你从气的现象上去看，千差万别，太多太多了。你从它性质里面看呢，全是黄金，万法归一，那个也是黄金。除了金之外，什么都没有。啊，我们前面举水做例子，啊，水这个分子，啊，它有气体状态，有液体状态，有固体状态，三种不一样，通通归一。水分子是不是实啊？它都是实的呀！啊，水蒸气是的，水是实的，冰也是实的。啊，我们整个宇宙。说万法为心，心现的；说万法为识，识变的。啊，是会变的。啊，我们用电视来做比喻，荧光幕上的现象，现象上是心，心能现。哎，你看像的是千变万化，那是识。那说实生的也能够讲得通啊，没有实啊，作为缘，自性不现的 啊自性能生万法，要什么呢？要实，是动向啊，阿赖耶就是动啊。阿赖耶的三细相啊，第一个是业相，业相是什么？业相是等同，就是弥勒菩萨所讲的啊，那个因念啊，这因念是1280兆分之一秒，就是那一动。第一动，第一动没有原因啊，所以它是虚妄。这它一动呢，它就现象啊，就能生万法啊。所以你说这个万法到底是自性现的还是实现的？离开实不会现。离开性也不能现啊，所以说想心性对的，识变也是对的，没讲错《唯识论》里头有几句话入楞伽经说啊，这是引用入楞伽经，伽陀是寄颂啊，寄颂里面讲的由自心之处，心思外境转，我们今天在凡夫
心被境界转了。你看到这个现象，这个现象，顺自己意思，你看，欢喜心就升起来了，这刺激。看到这个现象，不顺自己意思，嗔恚心就升起来了。你自己做不了主啊！他会勾引你七情五欲，会勾引你的贪嗔痴慢，你被境界转了。今天这个社会，你六根所接触的，全是在引诱你。它不是引诱你正的面，全是引诱你负面的，你的烦恼习气，这很可怕了。那他马上就造业，就造恶业。如果你心里头不执着，你了解事实真相，下面讲，彼所见非有啊，是故是慧心。你所看到的一切境界，外面的一些境界，知道它是空的，它是假的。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。你不会被外面境界转，这是功夫啊！凡夫看到什么？看到外面假象。你看到假象的真实，你就不会动了。那么由此可知，只观是一，不是二啊。了解事实真相了，你的心就不会动了。心不动了，真相你就看到了。它的确是一，不是二。一定要直观等运，同时平等来学习，来修学，这才能起作用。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学习到这里。